还看你，你个黄脸婆有什么好看的？浩子，我知道她比我年轻漂亮，那我不是从那里那时候过来的吗？再说了，你看她，她又不是你媳妇儿，她能给你洗衣服、给你生孩子、给你做饭吗？你还管我？我看个美女咋的了？不让我看？那你是我老公，我肯定想管着你啊。管我？你还想管我？你也给我撒泡尿，照照你看自己什么样子？你看看你个黄脸婆，还让我看你？你是想杀我吗？浩子，成你那样。浩子，我只是想让你多看看我，我有错吗？你就打我。浩子，咱好好的，咋就吵架了？浩子，我今天发工资了，我跟你说，发了1000多块钱呢，咱去吃好吃的吧，咱吃过过二人世界走。就你那点钱请我出去吃饭，你那点钱一个月就那点工资，你还请我吃饭，一顿饭就没有了，你知道不？浩子，你从来没有请我吃过好吃的，我这满心欢喜的，我请你去吃饭，你怎么不去啊？请吃饭？你也不看看你自己长什么样子，你还有脸出门啊你？等一下，电话。喂。啊，出去吃饭，还有妞儿。啊，那行行行，我马上到，等着。别去了，在家老实待着吧。浩子，别说了，今天的妞儿真不错，那腰那腿。雪花。雪花，浩子，你怎么喝多了？你死哪去了你？叫你这么长时间才出来。浩子，我这不是等你，等那么久吗？你怎么回来那么晚？你还等我等了一两年？你看看你那张脸，你和外面的能比吗？你看人家那皮肤，还有你这腰粗的。虎背熊腰似的，你看人家那小玩意儿，你还有脸说你？你看你这腿又黑又粗，人家的呢？Thank you.
我呀，现在我生病了，脑瘤晚期。什么？翠花，你得了脑瘤？这可咋办？咱家也没钱治。手术费啊，要10万块钱。咱家不是有吗？存款，结婚那么多年，我知道应该有10万吧。刚好那个钱给我看病，好不好？10万，手术费竟然要10万，就咱家那点存款，早被我花完了。我们俩还是离婚吧，这样我还能再找一个，我还年轻。你呀、就去你妈家，或许啊还能给你治病。你看我这也没什么钱，你呀还是赶紧走吧。咱们俩夫妻那么多年，你就因为我得病了，你就要跟我离婚吗？浩哥，你就这么狠心吗？还夫妻一场，你配给我做夫妻吗？你也不瞅瞅你长什么样，现在得了病，我要你干啥？结束，一切都结束了。我跟你说吧，其实我没有病，我没有病，我只是试探你。我呢，反而中了100万。我呀，跟你说，离婚就离婚呗，以后各自安好，互不相欠。雪花，你离什么婚啊？我呀，就是跟你闹着玩的。你看，你这不是也没病吗？正好我们也不用离婚了。你也有钱了，咱们一起过，不行吗？以后咱俩一起经常吃饭，你看这多好，是不是？你想什么呢？结婚那么多年，你让我吃多少苦，打我多少罪。我跟你说，元贤，我准备和你好好过，要不是我妈，我也不知道你是这种人。我跟你说，你呀就守着你的破家过吧，我呀拿着我的100万，我过好日子去。明天宁镇局见。翠花，别走。你坐好，你呀就等着法院起诉吧。我跟你说，老铁坐穿。翠花。